成年人的绝交，从来都不需要大吵大闹，不是大打出手，也不是互相诅咒，而是默契的互相疏远。你不发讯息，我也不再点赞。列车到站，有人上车，就有人要下车。频率不同的人，注定没办法同行。强留只是为难彼此。谢谢你来过，也不遗憾你离开。